的会员吗？哦，是的，这一招只能打一招。你怎么会想要说来排队买口罩？哦，因为我要寄到美国。哦，是要寄到美国。对对对，我是要寄到。所以平常我们也有预购，就是买那个整片的那个。对对对对对对，我本身用是没有问题的，可是因为要寄到国外，因为说实话，美国现在还蛮。哦，所以今天还是因为是要寄去国外。是要寄去国外。